真正有重要的代志，你嘛要有一个取舍，你袂使对空气讲话。咨询台上，高雄市议员李博义讲到一肚子火，为的就是这件事。所有的选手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日前在高雄举办的全中运，高雄市长韩国瑜台上短短致辞1分钟，立刻快闪，让所有人都傻眼。而面对议员炮火，韩国瑜又再一次状况外。后方官员赶紧打 pass， 韩国瑜还回过头去听，但一开口，答案却是：跟立院报告，包括端午节龙舟比赛，我们市政府团队都大概举办28位局处长要划龙舟，要划龙舟，要划龙舟。明明问的是全中运，韩国瑜却突然蹦出一句划龙舟，让议员也愣住了。备询影片一放上网，网友更是毫不留情。有人就说这该不会是小抄给错了，怀疑韩国瑜根本是机器人。更有人嘲讽这次没有说发大财，有失水准，酸度破表。韩国瑜议会备询，一下跳针说发大财，一下又答非所问，变成划龙舟，确实让人想问市长，您累了吗？ 28位局处长要划龙舟。三立新闻黄大鹏、周凯综合报道。